最近内娱男明星代言榜再度引爆话题，从王一博到肖战，从丁禹兮到田家瑞，这份榜单不只是排名，更像一面镜子，正在重新衡量他们的潜力与商业价值。今天这期就一起看看这场顶流之争到底发生了什么变化。最近这份男明星代言数量榜一出来，讨论度一下子就炸了。王一博以30个代言直接领跑，丁禹兮22个，肖战和田家瑞各21个，刘宇宁20个，后面还有张凌赫、侯明昊、范丞丞、杰克逊、张若昀、王安宇这些名字排得非常紧。单看数字，好像只是一次商业成绩盘点，但真把这份榜单摊开来看，会发现它一点都不平。因为这不是谁多接了几个商务这么轻飘飘的事，这其实是在告诉外界，当下品牌到底把筹码压在谁身上，谁正在被市场高频验证，谁又已经从有热度走向有稳定兑现能力。说白了，代言数量从来不只是牌面，它更像一张公开的信任票。而更有意思的是，榜单越往下看，越容易看出一种隐隐的火药味。前排几位已经不是简单的红不红问题，而是谁的流量能转成购买力，谁的名字能真正带动品牌声量，这个地方才是最刺激的。但如果只把焦点放在王一博第一，那就看浅了。真正值得聊的是这份榜单为什么会在这个时间点突然显得这么敏感，这背后藏着的是内娱顶流格局的新变化，而这个变化恰恰会把话题带到下一层。这2年，内娱男星的竞争越来越不像以前那样单线条。过去只看剧爆不爆，现在不够；只看粉丝能不能打，也不够。现在要看热搜，要看角色，要看平台成绩，要看社交媒体讨论度，还要看品牌续约率和高奢态度。谁都在说顶流，可真正能站住的人，必须同时扛住流量、作品、商务这3条线。所以这份榜单一出来，争议几乎是必然的。有人会觉得王一博继续断层领跑，说明头部地位依旧很稳。也有人会说丁禹兮、肖战、田家瑞这些名字追得很近，说明市场根本没有所谓绝对一家独大，而是进入了一个更复杂、更现实的博弈阶段。问题也就来了，代言多就一定代表商业价值最强吗？流量高就一定等于未来潜力最大吗？还有，品牌现在到底在选最红的人，还是在选最安全、最能长期合作的人？这几个问题一旦摊开，事情就不只是榜单那么简单了。因为接下来真正要看的，不是表面数字，而是数字背后的逻辑。王一博现在最可怕的一点，不是单次热度冲得高，而是能长期维持在高位。这在内娱是很稀缺的能力。热度高的人很多，但能把热度、作品曝光、个人风格、品牌适配度稳定捏在一起的人并不多。王一博这些年在时尚、综艺、影视、公众话题上的覆盖面太广了，品牌看中的也正是这种横向穿透力。换句话说，他不是只在某一个圈层火，他是能同时打到年轻消费群体、潮流圈层、泛娱乐受众，甚至路人层面的那种艺人。品牌最怕什么？最怕一个明星只在粉圈里热，出了粉圈就没水花。可王一博身上相对少见的一点，就是他的名字本身已经具备了强制别度，而且代言数量做到30，不只是接得到，更说明留得住。这件事其实很关键。商务合作不是拍一张海报就结束，品牌在真正签人之前，会看舆情，看稳定性，看过去合作反馈，也看明星是否能长期维持讨论热度。数量越高，越说明市场对这个名字的信任感不是一时兴起。但问题是，领跑不代表可以高枕无忧。因为这份榜单里，真正让人不敢轻视的，是后面那群追得很紧的人。丁禹兮排到22个，这个数字看着和第1名有差距，但放在现在的内娱环境里，已经非常能打。他身上的优势，不是那种传统意义上的压倒性顶流感，而是一种观众缘和市场接受度都在持续升温的状态。
对品牌来说，这类艺人特别适合压成长曲线，也就是说，现在够热，未来还有上涨空间，合作起来既有话题，也有期待值。肖战的情况又不一样，这个名字本身就自带巨大流量和超高讨论度，只要出现，数据和舆论都很难低调。21个代言放在他身上，不会让人觉得意外，反而会让人更关注另一个点，他到底是在稳，还是在等下一次更大的爆发？因为肖战从来不是那种只靠数量说话的男明星，他的商业价值很多时候体现在单个合作的质量、品牌定位以及话题牵引力上。至于田家瑞，反而是这份榜单里很值得多看两眼的名字，因为他还带着明显的新生代标签，能在这个阶段就冲进前排，很难不让人联想到一个词：潜力股。但潜力股3个字在娱乐圈从来不是夸完就算数，它意味着更残酷的观察期。热度能不能延续，作品能不能补上，粉丝盘能不能真正扩大，都会决定这个名字到底是短期冲高还是长线可期。也就是说，榜单前列并不是一种统一模板，有人靠长期稳定，有人靠高热话题，有人靠上升势头。这恰恰说明现在的品牌判断逻辑已经变了，而一旦品牌逻辑变了，那与顶流竞争的核心也就跟着变了。现在的品牌不再只看爆，而是开始重新计算一个男明星的风险值和天花板。这一点其实挺现实，也挺残酷。以前只要爆一部剧，商务资源很容易瞬间倾斜。现在不一样，品牌越来越精，平台越来越精，整个娱乐圈都在算账。谁的热度更真实，谁的粉圈更稳定，谁的形象翻车风险更低，谁能把一次合作做成持续声量，这些都成了决定代言去向的关键。所以再看这份榜单，会发现一个特别明显的趋势，品牌已经不满足于找最会冲热搜的人，而是更看重能不能长期站在热搜边缘而不掉下去的人。这就是为什么代言数量这件事越来越像一面照妖镜，它能照出谁是瞬时热度，谁是稳定商业体，谁又只是话题高，兑现弱。从这个角度说，王一博的领先确实不只是赢在流量，而丁禹兮、肖战、田家瑞这些人的靠近也不是简单的追赶，这更像是一种重新洗牌的前奏。谁都没彻底赢，谁也都没资格松口气。而真正让这份榜单变得更有争议的是另外一个问题，如果代言榜已经成为判断男明星市场地位的风向标，那谁被高估了，谁又可能被低估了？说到这里，情绪一下就上来了，因为这才是最容易把评论区点燃的部分。王一博做第一没悬念，但第一就是绝对统治这句话恐怕说早了。王一博现在的优势非常清楚，代言数量、公众认知、商业粘性都摆在那里。可内娱的问题从来都不是今天谁第一，而是这个第一能稳多久。尤其在剧集市场、综艺市场、社交媒体热搜机制都变化很快的情况下，任何一个名字都不可能靠过去的成绩永久吃红利。这也是为什么这次榜单虽然看起来像是在为王一博盖章，但舆论并没有完全倒向断层统治这种说法。一方面，追赶者太近；另一方面，娱乐圈更新速度太快。今天是代言榜，明天可能就是新剧热度榜、角色出圈榜、待播期待榜。只要节奏一变，局面就可能立刻变。所以这份排名最刺激的地方就在这儿，它给了一个当下的答案，却没有给未来一个绝对结论。而这也意味着争议不会停，甚至会越来越大。真正会吵起来的，不是谁排第一，而是谁更值得被长期看好。这几年看内娱会发现，粉丝最容易争的，已经不是单纯的谁红，而是谁更有后劲，谁更有天花板，谁更值得品牌继续砸资源。这个问题比单次数据更扎心，因为它直接碰到了每家粉丝最在意的点，未来。王一博当然有王一博的稳，肖战有肖战的号召力，丁禹兮有丁禹兮的上升空间，田家瑞也有田家瑞那种让市场想继续下注的新鲜感。
每个人的优势都不一样，所以才没有一个简单粗暴的标准能把所有人一次性排明白。但从目前这个阶段来看，代言数量确实已经不只是商业成绩单，更像是一种综合评估。它在评估一个艺人的曝光效率，评估他的热度续航，评估他的风险控制能力，也在评估他的潜力和重要性到底能不能被市场长期认账。说的直接一点，能被品牌持续选择，本身就是一种能力，而且这种能力未必比爆一部剧更容易。那接下来最关键的就只剩一个悬念了。娱乐圈从来不会让一个榜单安静太久，待播剧一上，角色一爆， CP 一炒，红毯一出圈，商务格局随时都可能重排。今天还在前排的人，未必明天还能稳坐，今天看似只是陪跑的名字，也可能因为一个爆点瞬间翻盘。所以这份男明星代言榜，与其说是在总结，不如说是在预告。他预告的是，内娱男星的商业战争已经进入更细、更狠、更看长期价值的阶段。光靠一时热度不够，光靠粉丝冲也不够，真正能走到最后的人，必须让品牌觉得这个名字值得一直压。问题来了，王一博这次领跑，到底是在巩固顶流代言王的位置，还是只是下一轮更激烈竞争的开场？丁禹兮、肖战、田嘉瑞这些名字里，谁最有可能在接下来的作品周期里继续冲高，甚至把榜单搅得更乱？谁的商业价值被低估了？谁又可能只是表面热闹？这份榜单里，最看好谁的后劲？谁又最值得被重新评估潜力与重要性？代言数量或许能说明当下，但真正的胜负可能还在下一部作品、下一次爆发。你觉得这份榜单里谁最被低估？谁又最有可能改写格局？欢迎在评论区聊聊你的看法。